哈喽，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频道。今天又要做开箱哦，可、嗯、能就是什么呢？好，当然也是这个挪克的这一个产品哦。好，这一个呢就是挪克的所谓的叫做什么？晴雪哦，晴天的晴，下雪的雪，晴雪被子。 三节六零六一铝合金登山杖，它的货号呢是 N H 十七 D 零零一 Z，好、哦、是这个所谓的、呃、升级款的这样子一个登山杖。好，大家看到吗？好，首先呢，它的这一个长度呢，我看一下。好，就是这样完全啊收纳起来的长度呢是六十一 cm，、哦、啊，就是然后。 它、啊、完全啊、呃、展开来呢，就可以达到一百三十五 cm 的一个长度。哦，看到吗？这里就有啊注明了，嗯，所以呢，这个是一个比较啊入门级的这样子的一个登山杖。哦，所以看到这个把手这里呢，是有一个啊不是很厚的这样子的一个发泡的这样子的一个握把。最上面呢是一个硬质的这样子的一个塑料。 好这里这里呢，也可以看到，哦，这个就是它的这个手袋。好，那么使用的方法呢，就是从下面穿上去，然后再把这一个抓住，这样子呢，就可以在登山的登山的时候呢，可以很稳当的拿着这个登山杖，不会掉落。好，这里呢，其实看到吗，有一个比较短的带，其实可以做这个长短的这样子的一个调整。 这一个习惯不一样，就可以做这一个长短的一个调整。好，可以看到吗？其实这一个把手的地方呢是蛮长的可以、okay, 这里就符合这样子的一个手掌一个把握的一个姿势。这里呢就是有一个这样子一圈一圈的这样子一个弧度。好，其实这一款登山杖呢、啊，登山杖呢有几个颜色咯。 一个就是黑色的，它也有金色的、蓝色的跟绿色的。好，它是一个这样子可伸缩式的。好，就把这样一个把这个锁扣呢这样子打开呢，就可以做这一个伸展。好，当伸展到一定的长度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里是有这个刻度的。 像 R O 论坛呢，大概是啊一百六十七的高度呢，通常我会把这一个高度调整在一百一十五公分这样子的一个长度。好，把它推到一百一十五公分这一个刻度呢，就可以把它锁上。好，好，如果这一个锁扣不够紧呢，其实这里看到吗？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塑料的一个调节器哦，像一个螺丝这样，子就可以旋紧一点，然后再把它锁上。 固定的非常稳固了。好，在第三节这里呢，啊，当然也是要根据这一个刻度，啊，看到吗？好，就是像我的高度，的话，我会调到一百一十五。好，如果你的个子比较矮或比较高的话，你就可以做这一个相应的这一个调整。好，可以看到吗？在这样子一段一直不断的拉的话，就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所谓的 max。 stop Max 这样子的一个标志，就是说你拉伸千万不要超过这一个地方，好，所以最多的话是在一百三十五这样子的一个刻度，好，让大家看一看一百三十五的情况下是怎样咯、哦。好，这就是一百三十五刻度完全打开的情况，所以它的长度应该就是一百三十五吧。 整个一百三十五的话，你看，像我这样子一六七的高度呢，其实你看这一个登山杖就达到了，几乎在我的肩膀这样子的高度啊，其实是不太适合的。好，我再把它调整到比较适合我的高度，就是一百一十五的情况，给大家看一看。 一百一十五的情况是怎么样呢？好，来看一看哦，就是在我握握住的时候呢，就在我这个握住的时候呢，手臂呢跟这个手肘这里大概是成一个九十度的一个角，这样子的情况呢就是最推荐的这样子的一个把持的这样子的一个高度。嗯，所以对于我一百六十七的话，通常是一百一十五啊，所以就按个人的高度来做这个调整。 好，那我们再看一下一些细节的部分吧。好，首先呢，第一节最上面的这个部分呢，就可以看到这个啊，罗克的这个标志哦，是这个所谓的六零六一的这个铝合金啊，所以其实它的厚度呢还是蛮结实的，就是、不会有那种很薄的感觉。好，这个就是刚才说的这个锁扣，这里就有一个螺丝钮，就可以调整它的这个松紧度。 所以它第二节跟第三节呢是属于这种比较灰色的这样子的一个颜色好。好，不同的颜色的话呢，这个锁扣的颜色就会有一些不同。等一下把那个照片发出来给大家看一下。好，把它收起来呢，大概就是六十一些这样的一个高度喽。好，如果是太紧的话锁不了的话，就把那个旋钮弄松一点就行了。好，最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一个。 这个登山杖最下面的这个部分，好，这里就是有一个塑料的一个脚啊，它、啊、属于是一个蛮厚的一个塑料脚，里面呢其实有一个金属圈。好，再看一下这一个啊，登山杖的最下面的部分呢是一个铁质、哦，铁质的这样子的一个头了，就是比较耐耐操的吧，就是不会这么容易就破损。 好，其实呢，它也附带了这个登山杖，也附带了一这样子的一个啊塑料环，是用来干什么的呢？就是可以把它套在最下面这里呢，所以就是当啊你啊登山啊去到一些比较有泥泞的地方呢，它就可以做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支撑力啊，就不会整个这个登山杖陷进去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好。 这个脚套套进去呢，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所以整只登山杖呢，其实它的重量呢是只有两百三十五克、嗯，所以握起来呢其实是没有什么负担的。好、哦，而且呢这里也要注意一点呢、啊，就是其实登山杖的使用呢，其实通常。 推荐是用两根，就是左右手各一根，这样子才可以达到最好的这样子的一个登山的一个辅助的效果，而且对你的膝盖啊这些啊大腿啊整个的啊保护呢会做得更加好。哦。好，这个就是啊罗克呢最入门级的这样子的一个登山杖，啊就叫做雪啊晴雪 base。 三节的这个铝合金的登山杖。好，今天的这个开箱呢就做到这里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订阅、分享、点赞哦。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或者是一些户外活动的用品的这样子的一个开箱介绍。好，谢谢大家，拜拜。